你无介绍者。哦，我偷翕者。你胖嘛要扑一下吧，有可能吧，要例行公事的吧。我当你空啦，我当你空到实在啦。我讲你，我当你空到实在啦，唔好坚持啊。你空无人啦。今仔日无啥爱钓鱼，等你。哪有人安尼？讲到安尼，讲来遐，我来搁钓嘞。也是讲，你若搁过表演一下，我明天仔载，人工无所在好钓。我安尼哦，安尼我卖过啊。卖过，我嘛卖过。安尼我卖过啊，我来才钓，我钓 OK 就好啊。我这嘛有信号啊，信号也袂少啊。逐位拢嘛会使钓，像你讲的安尼。这個、信号是较无好啦。嘿啦，无讲遐明啦。哦，对啊，好啊，大哥，你干咩鱼？会哦，会晓。你搁买鱼哦？我不会啊，我要做啊。我看你就好啊。你看我就好啊你。你唔免怪，你忙啊，你忙啊，出怪就好啊。我安尼，那运动的，哦，你的腰较强哦。我甲你做的啊。那有这个无？无啦，卖得多啊。老做较侪，连工送你几包啊啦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哎呀，那这细尾是钓袂了，有够侪啊。是吼，你讲啥物细尾？好啊。安尼就好啊，你唔只好耍。钓袂了啊！啊，大尾无啦，大尾都。放了伊。放了呀！放到迄网啊，都无爱牵啊，你无看。因为伊若牵大尾，都牵无啊。啊，伊若放着细尾，敢会掠走？伊袂放细尾。伊会牵做大坑的哦。细尾掠卖无钱，无人买啊。哦。就我细尾，都进来岛啊，还佫有人爱。对啊，我一台我的就是有的人，就知影讲，即个时间，蚵仔遐算好食。好食啦。啊，这去啊，即摆这是肉较粗尔，无迄个线啦。哎呦，这什么鱼啊？蚵仔有一个线啦。我知啊。这两年啊，哦，我足爽的。是哦。当然有这拖鞋。拖鞋臭肚哦、喔，真的假的？才有拖，才有拖鞋臭肚才大尾。我嘛想袂到，你一年啊咧，甲厂拢拖鞋。吼，真含啦！这我难以想象呢。甲厂拢拖鞋哦。哦，难以想象。啊，你够足爽的。啊，到尾就无啊吧。啊，咱有偌久的光景？免得去忙了哟。对，迄阵鱼仔会入来，即摆鱼仔袂入来啊。迄阵外口鱼仔会入来。嘿。啊，即摆鱼仔哪无落去啊？即摆无多入来，伊即摆本来水坑三坑入来对无？嘿，即摆剩一坑哦。剩一坑
坑啊，一坑会变水急的足流的啊。哦。细尾的救入来，大尾的无遐戆啊。大尾的袂安尼入来。啊，伊个水坑嘛，我时常看个水坑嘛，人伫拍网啊。嘿，啊，就剩一坑尔，啊，即满嘛较无人伫拍。是哦，拍无个。拍起来嘛细尾啊。哦。较少人伫拍，无迄阵逐工嘛伫拍。呵呵。吼，你走尔，伊讲迄个老个，就伫扛不稳啊。为虾米？伊扛不稳咋？伊扛不稳咋？哎，你买无？豆啊！伊咧讲，伊讲叫哦。我坐，我坐迄个位啊。嘿。哦，只有一顶迄号都。豆啊，买无？只有一顶迄，我先买买下。买呀。好。拜拜。拜拜，还佫叫豆啊？嗯，甲你学的你唔知。你讲伊真辛苦咧，伫这个所在，拢伫经营啊，这鱼啊啦。嘿。啊，若无出去，都唔免钓啊啦。哪有在经营？那是伊逐工在钓，我若逐工在钓，我嘛在讲我咧经营咧。讲啊咧，啊我去逐工去鹿港经营，我鹿港拢袂使用钓啊咧。无迄款代志啦。真正就是因为长辈的观念都是觉得说钓点不能公开，好像公开就会死掉。其实很多钓点不公开反而死翘翘。哎，你个假！拖你坑下落。嘿啊，你个假！我想讲奇怪，我讲你钓到石头嘞，好诶。嘿啊！钓落来钓石头啊，我大。直接扔落去坑内底就对啊，啊，位坑内底甲救出来。你大个都救安尼，啊，鱼啊拢接伫遐。遮厉害！哦，搁钓，哈。豆啊。好啊。我来做你的鱼同好啊。嗯，莫安尼讲啦。即尾即尾小可巴着的。OK， 高调呢？嘿，高调啊！我就感觉高调，多了目睭吼，较歹势伊啊。
够够够着嘞。哪里差多一块嘞？无，伊伫咧八九诶，八九诶，诶，够快有几块，够高嘞嘞啦。哦，嘿，对，打卡高啊，伫遐。不好意思啦，他这个是刚才是豆仔的打勾，这样很恐怖啊，谁要去？出，哎，我跟你闪了，我叫你买单你啊，这我嘛较细尾，较细尾，敢那倒啊嘞，我叫往倒啊嘞，你这最切，较无我大尾较快吼。好多钓一尾，搁放钓伊，系啊，我就。来好，很多岛啊，那下次有机会再来吧，下次见了，拜拜。